胡老嘎也是个老江湖，跟张作霖商议好了之后，决定到新民府去摸情况。张作霖呢，领着人听信儿。事情定下来之后，张作霖把包往桌上一放，打开，里边是雪花白银600两。老人家，我带来的钱不多，这笔钱全交给您了，其中有100两是孝敬您老人家的，买包茶叶喝。那500两银子您拿着它到新民府前去打点，如果钱不够，你有垫上的时候回来，我是加倍奉还。事成之后，另有1000两银子的酬谢。张作霖就这样好，挥金似土啊，舍得花钱，从来不吝啬。就由于这一手，有很多人被张作霖给收买了，那儿花钱花的都眼晕了。600两银子那是钱。胡老嘎盯着银子点了点头，罢了。我老弟，听说你新近成立保险队，手头也够紧张的，我看我拿一半。不，我在家里头有办法，您都拿去吧，不够了您给垫上。那我可就财黑了啊！不过你放心，能省的地方我一定节省，花不了再给你剩回来。财白动人心呐，胡老嘎为什么呢？也为的是钱，所以高高兴兴把银子收下了。张作霖和孙烈臣又坐了一会儿，这才起身告辞。5天之后回来听信儿。等到了大虎山，孙烈臣说：“作霖呐，你把钱都给了他了，大概你没钱了吧？在我这儿住2天，我给你筹措筹措。不，我有主意。您放心吧，将来我还得来呢。”这样，他跟孙烈臣也告辞，带着青龙浑龙往回走。在路上呢，这哥俩就说：“队长，你将那点钱都给他们扔下了，一点都不留后手，这用钱的时候怎么办呢？”现在你们就跟我拿钱去，这点玩意儿算个什么呢？我包管你到那儿一拿，比这得多得多。哦，您还有积蓄，在哪儿存着呢？跟我走吧，到钱家大院去拿去。这哥俩不明白，就问：钱家大院不是有个大财主钱二爷吗？您跟他还有交情？哎呀，糊涂的哥哥，你们俩人怎么说傻话呀？那钱老二为富不仁呢，一块豆腐都舍不得吃，视财如命，他能给我拿钱吗？咱就得动横呗。另外，你们还记得前者那个茬不？我小舅子被绑骗，从中有人给拉线，拉线人是谁？不就这钱老二吗？海宽跟咱们都交了底了，这笔账我还没跟他算呢。今儿个我领着你们俩算账去。对呀，哎呦，我们怎么把这茬忘了？那咱先回赵家庙带弟兄去。不用，就咱仨人，人多势众，反为不美，让别小瞧咱们。这3位多敢干呢，骑着马到了钱家大院，把马皮带住，一片腿跳起来了。张作霖跟门上的人打招呼：“请告诉钱二爷，你就说赵家庙保险队大队长张作霖登门拜望。”
我来拜会他来了。哎，在这一带谁不知道张作霖呢？报圣人撒酒如飞，给送了信儿。钱老二一听啊，都没脉了，连日来他就睡不着觉，因为做了亏心事，就怕鬼叫门。前者他给拉了线了，铁蛋子被绑了片，在高兴之余他就害了怕了，他怕早晚透了风，张作霖跟他算账。后来他一摸这情况坏了，铁蛋平安回来了，也不知道张作霖怎么搞的，这个事儿平息了。他以为张作霖不太了解内情，不然的话不能不来呀。但是他心怀鬼胎，连日来是坐卧不安。后来听说赵家庙成立保险队了，为了给张作霖献殷勤，他把家里头护院的4只大台杆全都捐出去了，还捐了文银10两。尽管如此，他也怕见张作霖没想到今儿来了。这钱二爷一抖了手，请大一请字，他都不知道迈着哪条腿来到大门外。张作霖带着青龙浑龙是昂然而入。见面之后，张作霖高高的一抱拳：“二爷，您挺好的。哎呦，托队长的福，托队长的福，很好很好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”分宾主落座。这钱老二皮笑肉不笑，浑身上下就哆嗦成一个了。对，我二爷您这怎么了？我最近身体不好，发药子。哦，二爷，现在赵家庙成立保险队，您知道吗？当然知道，您忘了，我还捐了4颗枪，还捐了10两文银呢。是吗？哎呀，人多事情也繁杂，我都忘了这事儿了。今天我来有求于二爷。哎呦，队长有话只管吩咐，什么事儿我听着呢。你二爷家大业大，骡马成群，在这赵家庙方圆一带是守护。您捐的钱不够账，现在弟兄们都等钱花，保险队刚成立，缺东少西，因此呢，先管您借点银子，多了不借，您先给拿2000吧。另外2000两，那钱老二脑袋比车轱辘都大一头，眼睛都绿了。队长，这数目它太大了，我刚要往下说，青龙浑龙噌把枪拽出来，往桌上一放。怎么样？这玩意儿值2000不？谁不怕这个？钱老二赶紧点头，不多，好吧。不过我手头没那么多，可能凑个500、600的，余者的不出2天，我肯定送到赵家庙。好，我张某绝不强人所难，有多少先拿多少吧。我下去准备，跟着他。青龙拎着枪在后头逼着他，真是没有现钱，好不容易凑了550两银子。张作霖拎着打个欠条，余下的3天之内送到，不然的话我们还来。明白。青龙说：“你别装聋作哑的啊！你自己心里干的什么事你最清楚。一条人命得值多少银子？”就拿话点了他。钱老二唯唯诺诺，点头称是，把这仨瘟神给送走了，马上去筹措银子。
张作霖跟青龙、浑龙说：“怎么样啊？不钱来了吗？”嘿，我不乐意这么干，这是逼的。像这种坏蛋，你不这么收拾他也不行。这哥俩哈哈大笑。钱是小事儿，他们回到赵家庙干什么玩意儿咱不说，话分两头。单说胡老嘎600两银子，他留下100，拿包包着500两银子，把家里那匹驴收拾干净，备好了鞍叉，骑着驴赶奔新民府。离着新民呢也就100多里，路上睡了一夜，第二天早早就到了。当时新民府辽阳州、海城县、奉天省，这都是分等级的。那新民府那可够大的，在当时非常繁华热闹。据说京奉铁路就是从北京到奉天，这铁路修的新民府是终点，有打新民奔奉天这段铁路还没修，不是没钱，因为事关交涉，迟迟没有动工，因此货物的转运，南来北往的必须在新民府停住。这块才特别热闹，人口集中，3街6市，关内关外来往的客商云集于此。就这样，胡老嘎骑着驴进了西关，没到他这儿的酒楼，直接到胡介石的家里。儿媳妇儿一看老头来了，热情款待：“哟，叔，您怎么来了？”“啊，有事儿，看看介石。哎呦，难得您来一趟啊，路上累坏了吧？”“哎，没什么没什么，我身子骨还挺硬实。介石什么时候能回来？”“哟，他可忙了，我马上打发人给他送个信儿吧，不然的话半夜他都回不来。”“你让他抽空回来一趟，我找他有事商议。”“哎。”这儿媳妇马上派人去找胡介石。咱没说吗？胡介石是玉华楼大饭庄的跑堂的，专门跑外柜，在新民府一带也小有名气。你别小瞧是跑堂的，司官两面，什么人他都认得，为人也非常聪明。胡介石听着信儿之后，马上找了个盯班的赶到家里头。到家里头爷俩见了面，说了点家常。胡介石就问：“叔，您这次来肯定有大事，不然的话您老人家不能亲自来。”“猜着了。”“外头门紧不紧呢？”“您的意思要关门？”“对，把门关上。让你媳妇先出去，我跟你要单独谈话。”“胡介石一听，心里直敲鼓，准知道这事儿非同一般，把院门插上，屋门插上，让媳妇儿上别地方待着去，屋里就剩下他们爷俩。”胡老嘎这才说：“孩子，你是不是经常上双田洋行啊？”“常去，几乎每天一次，给那几个小鼻子送夜宵啊。”“你问这干嘛？”“你先别说话，我问你呢，那洋行里头有多少鬼子？”“有多21个。”“准确吗？”“那还不准吗？都叫什么名我都能叫上来。”“这21个都什么人？”“都是什么人？老鬼子长田，半的鬼子吉田，剩下的小桑次郎，还有几个军曹，剩下那都是大兵，在里头管仓库的，还有2个伯役，也都是东洋小鬼子。”
女眷有吗？都没有女眷。不过他妈这帮小子太缺德了，女人是离不开呀，不是在哪教条子都是妓女。最近从日本来了一批歌妓，也都是小鼻子，能有5、6个吧，都住到双田洋行了，每天晚上陪着他们追欢取乐。连那些女的算在一块儿，也就是说不超过30人。就那样吧。哎，我叔叔，你问这干嘛呀？孩子，我既然问，就是有事儿。有人要在双田洋行上下功夫，要做波买卖。做什么买卖？是买日用品呢，还是鸦片、吗啡？什么玩意儿？都不是。我告诉你吧，如此这么回。胡介石不听便罢，听完了之后呆若木鸡呀，眼睛瞪多大，嘴张多大，都闭不上了。我的妈呀！叔叔，你说的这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我是来摸底来了，不然的话，我能这么向你打听吗？叔叔，看不得！您趁早劝那位姓张的打消这个念头啊！这是放着地下的祸不惹，捅天上的祸。那东洋人、日本人还惹得起吗？连官府见着东洋人都哆嗦呀！咱们大清国让人家给欺负毁了，人家在咱们中国地享有治外法权，受特殊的保护。新民府3营统领，那重点是保护人家东洋人的，南的营北的营全有重兵把守啊！而且新民府城高水深，固若金汤，这城里边又有巡警局，又有链子军呐，那加在一块好几千人马，上这来抢双田洋行又谈何容易？再者一说，那些鬼子身经百战，都有冒烟的家伙，你能抢得了吗？就事情成功了，日本人能答应吗？必然向咱们大清政府提出强烈抗议。清政府没别的能耐，就得破获此案，平地都得刨3尺啊！连叔叔你都得给牵连到里头。这要犯的事，全家抄斩户灭，九族错骨禳灰，千刀万剐哟，把咱们老胡家的祖坟都得刨了。我可不敢干这事儿，您就说出话来，我也不干这事儿。妈的嘞！我们老胡家还没有你这样的孬种，还没等干呢就说一说，你瞅把你吓得这德行，你怕什么？你叫鬼子把你吓酥骨了，我还不怕呢。就跟你打听打听，这算得了什么？你至于的吗？不是叔叔，这玩意儿太吓人了，我是为您的好啊，不能干。届时啊，这事儿我们已经定下来了，干也得干，不干也得干。你就负责把双田洋行里的地图给我画一张，比如说那俩鬼子住在哪儿，门卫有几个人，仓库在哪儿，枪支弹药又放在哪儿，你把这事儿摸确切了，然后把草图交给叔叔，不让你白冒险。你不是怕吗？不在新民待了行不？带着你媳妇儿远走高飞行不？我让你发笔横财行不？
人生一世不就为吃喝玩乐吗？指定比你跑堂挣的多，行不？那得多少钱？多少钱包到我身上了？胡老嘎说着，把这500两银子往上一放，握握数吧，够不够你养下半辈子的？胡介石拿过银子一看，雪花白银呢，这玩意真叫人喜欢呢，掂量掂量，叔叔，这能有好几百，500。我再告诉你，事成之后还给你500。你弄1000两银子，你后半辈儿打着滚花，遮着跟头花，劈着叉，拿大饼都花不完。你怕什么？带着你媳妇儿进山海关，哪好上哪去？他鬼子上哪找你去？这机会你上哪找去？这是我想想啊，哎呀，太危险了。不过叔叔，我可以一走了之。那我的事儿你甭管，我自有安排。就这件事儿，你干不干吧？不干，我找别人去。别，我考虑考虑，跟你侄儿媳妇说，不行，绝对不能跟他讲。他一妇到人家听这事儿，就得下苏了鼓，事儿可就闹糟了。就是你知我知，外人都不知道。画完草图之后，你就请假。你说有急事儿，马上打车票，带着你媳妇儿，东西都不要了，你就远走高飞。将来我打听到你的地点，或者你去找我去，我再给你500两银子，不就完了吗？可也是他妈胆小难得将军做，这是钱呢，这是。胡介石一想，干了吧，这发财的机会不能错过。叔叔，您多等走，我等你的信儿。你多等把草图给了我，我多等走。不过越快越好。2天时间怎么样？这样。今儿个晚上我还得给送饭去。今天我留神，我想什么办法，我把草图交给您，一言为定。别跟别人说啊！我感冒啊！这胡介石都不知道迈哪条腿出来的。回到玉华楼饭馆，无精打采，跟别人说突然得病了，脑袋有点疼。躺到床上，他心里头就琢磨这件事。黑天了，照例得上双田洋行给鬼子送夜宵。送夜宵的时候，他抽机会什么上厕所啊，跟门卫谈天啊，把这情况又摸了一遍，做的心里有数。回来的时候已经午夜了，他画了一张草图，标的非常清楚，交给胡老嘎。老嘎接过来一看，喜出望外。行，好孩子，你算帮了叔叔的大忙了。叔，我还有个要求，明儿个我就告假我走啊，等我走了以后你们再下家伙。你放心吧，你都走到天边了，我们这还没动手呢，我们得好好研究研究。第二天胡老嘎起身回到孙家寨，知会孙烈臣。孙烈臣马上派人去找张作霖，张作霖带着青龙、浑龙又赶到胡老嘎家里头，孙烈臣也陪着。老嘎把经过讲述一遍，最后把图往上一献，老嘎子交给你了，我给你讲讲啊，这是门卫，画红圈这地方是仓库，枪支弹药都在这儿。这仓库的门你可想法能整开啊，有象鼻子大锁锁着，那大栓都像擀面杖那么粗，都是铁的。没有2个鬼子的批示，他们要不给钥匙，这门是万难打开啊！
你们想办法把这门可得开开。这是卫队住的地方，这是西门。清政府、西民府经常派50个人在这儿巡逻。你们事成之后还得夺城而出，这城门怎么开可是个难事儿啊！老疙瘩，你要计划周详了，千万不能有半点疏漏。哈哈哈哈！老人家，您帮了我大忙了，我得怎么酬谢您？哎，别提了，我侄儿都跑了，我也得跑啊！要叫鬼子把我抓住，就得喂了狼狗啊！老疙瘩，我祝你马到成。